12月15日，二月河病逝，享年73岁。回顾二月河的一生，这个高中毕业就入伍的山西小伙，凭借天赋与努力，最终成为了南阳市文联副主席、中国作家协会会员，曾写《康熙大帝》《雍正皇帝》《乾隆皇帝》三部长篇历史小说。这三部巨作为二月河带来了更多收入。在中国作家富豪榜第一届榜单上，61岁的二月河就以1200万版税位列全国第二，超过韩寒、郑渊洁，仅次于余秋雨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